11月27日，演员高以翔去世。高以翔死因系心源性猝死。鹿晗、邓超、陈赫、秦岚、李治廷、李维嘉、苏芒、严屹宽、赵又廷等人纷纷发文悼念高以翔。我们还是先对已逝者高以翔表示默哀，也希望每位艺人能够保护好自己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